Hello， 大家好，我是秋天枫叶。神魔与咒术回战的合作来啦，所以我们这里就来愉快的分析真女主腹黑会吧。那在开始之前呢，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大家不吝啬点个喜欢，想继续看可以点个订阅哦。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吧 ，Let's go。呀，ボロボロだね。二年のみんなに見せやった。伏黑会种族属性是暗人哦，队长季只有暗属的咒术师能吃到基础的三倍倍率啦，而且还要消到八级以上才会有最高倍攻，也需要场上有附加状态才会有减伤哦。虽说现在可以靠拉角色族后的疲惫状态来触发这个能力啦，但他整体依旧是限制颇多队长技能哦，只能说不愧是御三家之一啊，刚开始就一堆束缚呢。俺にも全員家とのつながりはありませんよ。何？队伍季除了在介绍虎杖的时候有提过的主角三人在同一个队伍时的三维机制倍率和咒术师当队长战友时都会有的共同能力外，伏黑会当队长咒术师当战友的时候呢还会有额外的能力哦。这里一样不看也秒间距，直接来看比较特殊的部分哦。首先是让咒术师转为暗属，这能力就让全队都能吃到间距的效益啦，不会出现咒术师入队了却没有什么输出的尴尬情况。虽然个人觉得这部分更有可能是因为伏黑太阴沉了，把所有人都拖入了黑暗啊。いつにも増して心機臭いな、メグ。なんだ。接着是伏黑会进场 CD 减7哦，那这就是伏黑应对进场高压的手段啦。毕竟伏黑平时看起来压力就很大嘛，肯定是需要一些应对压力的方法，对吧？確かに伏黒もいつもキレ気味だったかも。现在是每回合结束的时候呢，就会将最低一横行转化为暗强化珠哦。虽然这能力可以辅助触发消暗珠的增伤、追打和无视拼图，但这种一直破坏版面的能力呢，在现环境来说其实是很容易被针对的哦。要绿珠和整理版面其实都很麻烦，对个人而言就是一个 B 大于 Z 的能力啦。不要用浮帽的梗啊！最后是需要消耗龙脉使用次数的念能力哦，不仅可以让伏黑会亢奋两回合，还有维持一层的镇上排珠路人族珠。在黑白珠的状态下呢，还会回避敌人的首次攻击哦。以需要消耗龙脉使用次数的念能力来说呢，其实说不上使用啦，毕竟这个能力能不能回避还需要看关卡。亢奋排珠路人族珠其实也不是很直接的解盾能力哦。不过想想在原著里，这领域就是个半成品啦，可能这就是官方没把它做得太强的原因哦。完全，不細工の意図だ。总的来说呢，伏黑会做队长要拿来挑战关卡还是需要有一定剧本的，毕竟会持续破坏版面的话呢，无论是遇到侦测地形还是针对暗珠，或者是需要大量暗以外珠子的敌技，其实都会蛮头痛的，算是这类会持续破坏版面队长的通病啦。而且为了吃满队长背攻就需要拉高 combo， 因此转珠时就需要尽量的触发咒力位置的加抗哦，这多少会让他遇上无法大量消除版面的时候会需要一点技术的运气啦。不过这部分就是看大家平时的积累了，但撇除掉这些情况呢，要带他出去挑战关卡其实还是可以的哦，毕竟比起其他二将来说呢，他限制算少了啦，可能这就是真女主的温柔吧。次死んだら殺す。伏黑会的主动技能是 CD7 的四选一能力，一笑是转光暗星墙板，且上回无视走路痛和瘴气，自身也会有 3.5 倍攻并无视敌人防御力。二笑是炸整板吊人猪猪并电击控场增伤一回合。三笑是直伤还会给全队三回合 1.5 倍攻并无视燃烧和234无数盾。四笑是整板转强化，伏黑会以外的咒术师 CD 减二并无视粘附三回合。那这能力其实给了非常多的功能啊，不仅弥补了自身队伍没有无视燃烧粘附的问题，遇上敌技针对暗珠板面又太多暗的时候也可以炸板赌一把，更不用说这些能力大多都是持续几回合的，还能用来触发队长技的减伤哦。而且这能力其实很灵活啦，算是有机会带出去打工的类型哦。无论是给咒术师队伍减 CD， 还是提供二三线队伍无视燃烧粘附的能力，甚至是拿来转板炸板，他都能胜任哦，算是很有潜力的一张卡片哦。而且去别队打工也符合原著里树挪要伏黑出去转转的建议嘛。那伏黑会依张二奖来说呢，唯一可惜的地方就是他羁绊只有加抗没有减 CD 啦，所以就一张伏黑的情况下呢，一场大概最多只能用两次主动技能啊。虽说在原著里伏黑呢同时使用的式神也是有限的，但个人觉得给这种多效选一的技能减 CD 的能力多点灵活性会更好啦。但毕竟原著里伏黑也会下意识的保留实力嘛，没有办法完美发挥自身灵活性好像也挺合理的哦。めぐみ本気の出し方知らないでしょ。はぁ、啊
就是武装农客的部分哦，训练条件是基本的守孝服饰，武装能力是岩秒和两条自身背弓，倍率给的毫不吝啬哦。虽然在没有减 CD 能力的情况下呢，开机背弓不是常常都能触发到的，稍微有点可惜啦。农客技能也就延迟稍微有点用处啦，但实用性真的不算大、哦，但应该也还是出场能装就装的等级啦。只是龙脉使用次数可能就留给领域吧，毕竟这刀也没有办法砍上特级嘛。さすがに硬いな。整体而言呢，伏黑会和七海虎杖一样啦，都是需要一些技术才能玩起来比较舒服的队长，但相对来说伏黑还是比较容易达成吃满队伍背弓的条件的、哦、队伍本身也比较没有会让你翻车的因素啦，相对来说是比较四平八稳的队长，而且他主动技的泛用性会比另外两张二将来的高得多、哦、如果抽到复制人的话呢，个人觉得其实还是可以练的、哦、不过这么做的必要性是真的不高啦，但他总归是有机会带出去打工的类型啊，练起来总是不亏的，毕竟原著里伏黑出场就在帮五条悟办是嘛，感觉他就是一个非常好用的工具人啊。それ、取り戻すまで帰ってきちゃダメだから。今度マジで殴ろう。好了，今天影片就到这里暂告一段落。如果大家对于这次分析有什么意见的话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哦。我们在下期大讲五条悟的云分析，再见啦，大家拜拜。不过为了做这一次的分析，我去重看了伏黑的所有战斗，发现他的战绩好像有点难看耶，难道这也是真女主的待遇之一吗？